在上海话里面有一个专用的名词叫借光，我觉得我就是借了2位主演的光，然后借了导演的光，借了环境的光，借了周围一切的光，确实就像我说的是他们照亮了我，然后让我被看见。我觉得就是这样，我没有做什么特别的处理。然后我还想回答一下导演刚才说我上台为什么不笑，对，因为其实我是那种特别容易哭的人，我只是想忍着不哭，但是你要我再笑，我觉得有点难。对，感谢完了那么多人，我现在确实是可以轻松的笑一笑，谢谢大家。11月5号，王传君凭借《春树》获得东京电影节最佳男演员奖。按理来说，拿到国际 A 类电影节的奖项应该恭喜的，但评论区却满是质疑的声音。先简单介绍一下，今年共有3部华语片入围：白百合、王传君、刘丹主演的《春树》，范冰冰主演的《地幕》，李雪琴、蒋奇明主演的《飞行家》。王传君拿到奖项的前2天，也就是11月3号晚上，白百合发布过一条微博，还能这么操作，别的他本人没有补充说明。但细心的网友发现，11月3号下午就有网友在某平台发文爆料，说互圈要求文彦把东京最佳男主给王传君，否则日后不投资他的电影。文彦导演过电影《嘉年华》，是今年东京电影节评委之一。爆料小作文上写的是，一部电影不可能同时获得最佳男女主奖，意思是如果给爆了最佳男主，那最佳女主基本就没戏了。白百合觉得不公平，她是大女主，王传君戏份不到40分钟，怪贱男主戏份还不如女配。11月4号晚上，白百合被拍到带着儿子回国了。而东京电影节的颁奖仪式在11月5号下午举行，这种不参加颁奖仪式就直接回国的，基本就是知道得奖无望了。而同剧组的王传君却没有回来。11月4号有一张白百合的朋友圈截图，也很有意思，配图是过河拆桥，文字是得鱼忘全，意思是不到了鱼就忘了全。经常用来比喻成功后就忘了赖以成功的物质条件，纯贬义。要说前面的猜测只是猜测，那么他朋友圈的补充指向性就有点明显。11月5号，王传君拿到了东江影帝，导演也拿到了最佳导演，网友们的反应就成了这样：果然是他，白百合好可惜，怪不得白百合提前回来了。不过吧，最开始的爆料比较情绪化，其实说的也不是特别准确。东京电影节其实有过一部电影同时获得最佳男女主的先例，只能说几率比较小。前面的表述呢，很容易让人把王传君和白百合放在竞争关系上，好像是王传君的存在抢走了白百合奖项的感觉。而王传君在发表获奖感言的时候，还提到了刘丹和白百合。演员刘丹倒是在微博上恭喜了他，白百合没有表示。白百合的朋友也替他打抱不平，追问这部电影的制片人，觉得制片人吸血白百合，又不给该有的待遇。同时间，白百合在朋友圈分享，如果没人邀请你，那你就不要去。制作时了，白百合和剧组确实有矛盾，这不是巧了吗？范冰冰那边也有状况，有 IP 在日本的网友爆料，还用身边启事说白百合很早就被淘汰了，而范冰冰则是被讨论到最后。但文彦的评委明确表示反对，他们觉得范冰冰获奖，评委团队没法给她颁奖，还说也有报柏林电影节想飞的女孩连获奖之仇的成分。因为这部电影的导演就是文彦，他那届评委也有范冰冰。范冰冰本人发的文字也很有意思，7年了，关关难过关关过，生活把她训练成了一个坚韧的女性。这导演文彦瞬间就成了众矢之的，骂她暗箱操作，袭胸了大女主白百合，把奖项给了王传君，又打破了范冰冰的阿峰梦。至于大家为什么会觉得一个导演有这么大的能耐呢？网友们的侦查能力强啊！大家发现主竞赛这几个评委中，文彦跟其他3个人都有密切联系，有过多次合作。网友就怀疑文彦一个人就能主导这个奖项的评选。如果评选团队中真的有小团体通过恶意手段排挤其他人，那么这个奖项就会变得没意思了。不过文彦接受了采访，回应了网友对他的质疑。他完全没有听过胡圈，也没在上海找过投资，网上的传闻完全是无稽之谈。关于提前知道获奖人员的质疑，他回应，因为电影节需要召回获奖者，估计13号他们开完评委会，消息传到剧组后大家都知道了，所以3号就有爆料了。还有评选人员的质疑，他表示今年最佳女主那边的竞争更加激烈，好几部电影都是女主的戏份远超男主，很难抉择。而他们评选奖项，主角和配角都可以，这个是没有限制的，戏份多少都没有关系。还说其实奖从来都不是撕出来的，奖是评委一起评出来的。了解这种国际电影节的朋友都知道，奖项不是一个人或者一个公司能只手遮天搞定的。上面的说法跟另一位评委桂纶镁的大概一致。王传君的表演让他信服，本届最佳女演员的人选确实比较多，大家很难抉择。最后选择了2位日本女演员，开了双黄蛋，而影帝评选就没有那么困难，王传君一直就是他们的选择。Actor and one for female actor. In the selection, we have been confronted. The number of male performances were less. At least that's the way we got. And the number of female performances that convinced us were many. So it was a tough decision, and we start with the male one because it was less. And among the ones, 先说范冰冰这边吧，因为据粉丝说手里还有文彦干扰评选的录音，这个没放出来，所以就没办法判断到底是真是假。范冰冰到底有没有受委屈？没放之前呢，都只能当吃瓜。
而王传君、白百合这里，我们前面也说了，这个电影节的评选并没有杜绝一部作品的男女主同时获奖，男女主评选都是独立的赛道，所以除非剧组只给王传君导演以及其他人提报了，唯独落下白百合，否则我不太理解他这么气愤的原因是什么，又或者他自己愿意出面说明一下委屈的点在哪里。否则这么搞无异于掀桌，自己捞不到好处，谁也别吃饭了，连带着这个奖项都带来了巨大的争议。这个作品国内还没有上映呢，打算怎么路演怎么宣传啊？搞得这么尴尬，你们还能见面吗？至于其他几位评委的说法，确实是蛮常见的现象。本次女主赛道竞争比较激烈，最后甚至评选出了双黄蛋。很早很早了，对。那你可能属于港台演员第一波到内地来发展。我也不敢说是第一波，我当第一天晚上到了北京，然后做完造型，马上开拍，第一个镜头，然后呢就这样子开始了，然后在片场完全听不懂，大家说什么听不懂，是吧？哇，完全，好像我另外一个世界的感觉哈。对，我只听得懂张卫健3个字啊，张卫健有你了。有你了，大概都猜到了，听到张卫健就知道起来了，过去了那样。盲听盲演，对演员跟你对戏都不知道说什么，就凭着看着剧本 ，OK， 他可能说这句话就可以演了啊。演员的本能。根据你的经验来讲，你觉得香港的演员的环境、艺员生存环境和内地的演员的艺人的生存环境有什么不同？我觉得在内地的机会会比较多，因为毕竟那么大，那么多电视台，市场大，对，电视台多，对，制作人多，机会就自然会多。是的，香港就一个小地方，电视台不多，对，导演不多，编剧不多，所以一旦你踏入了这个圈子，这个人爱迟到的，这个人记台词很慢的，哎呀，不行的，尽量别用了，别用这个人，这个小子不错的啊，对，很能打，口碑决定了这个人的市场，马上就知道了，因为圈子太小了。也可能是因为圈子小所以每一个有机会的演员也好，歌手也好，都很珍惜。其实我特想跟镜头前面的年轻朋友们讲啊，就是前半生，张卫健哥哥是很多年轻人的童年的追忆。那他后半生也许还会成为你们的成长的标杆。喜欢舞台的人再累，还是一到了台上就是对肾上腺素就来了。这次来追光，你跟张倩聊过这个事儿吗？你说我参加综艺节目，有聊，但是他一般不会太过于详细跟我聊工作的事的，是吧？没说的，卫健见到金姐少说话啊，金姐嘴很毒的啊。他说你这个应该跟金姐挺能聊的，但是你自己看着点吧，别那么肤浅，哪玩意儿哪这样子，你这个队长对你队员满意吗？满意啊，自己选的是吧？我真的不是说客套话，而是我觉得我们5个人呢，就是组成了一个组件，就好像你一台车，你少一个轮子都不行。对呀，韩宇跳得很好，杨宗纬的那歌也很厉害，完你在综合方面表演各个方面，你又能给他们很多的帮忙，完了那个 rap 也有，对吧？刘野最年轻的心态都有，就是唱跳，对唱跳，你们色彩很丰富的，但你会辛苦一点点啊，你别跟个太上老君是坐着，你也得动起来啊，会动起来的，对吧？会动起来的。但你最开始是个歌手哎，对呀，起点很高的。如果那年梅艳芳不压着你，你不就冠军了吗？没有，他是前辈不是同一届的，不同一届。第1届是梅艳芳啊，第2届是吕方第3届的是我，对，不小心给错了一个，没第1名给我，当时香港谁最红唱？陈百强陈百强那个年代。那时候刘德华他们还没出来。刘德华那个正在4大天王还没形成的吧？没，还没有形成呢。没，对，他们在你之后了。没。对，张国荣、谭咏麟那时候都出来了，对吧？对。张国荣啦，梅艳芳啦，他们都是很好的朋友。是。然后梅艳芳其实也很疼我，我甚至我人生的第1张唱片有机会终于可以发专辑了那时候有几家唱片公司问我有没有兴趣合作，我就不知道选哪一家，
然后我记得那一天他在邵氏电影公司，对，他在化妆，我就蹦跑过去，你就问他，然后我就这样蹲在他旁边，他就这样化妆，没钱，问个什么问题？我不知道签哪一家公司，然后他就说有没有歌给你听啊？他们，我说有啊，然后你喜欢不？我喜欢，但是有2家都有帮我找好主打歌，对，我都喜欢，好，3家有2家帮你找好主打歌，就那2家里面选一家。选一下了哟，对呀。然后他就帮我选了华纳唱片，那就去华纳，对呀。然后就发了真真假假，这样子，然后就开始唱歌。但是后来没想到，就是东边不亮西边亮，唱歌之后演戏夸出来了哈。确实的，我的影视作品远远比我的音乐作品要多啊，流行度更高。对，曾经有一段时间呢，我是完全重叠的。对，歌手身份跟演员身份是重叠的很严重。对。然后那一阵子呢，有一位前辈跟我说，你要么选一条路走，要么当歌手，要么当演员。对。你看张学友，是不是？张学友刚开始的时候，他也有演戏啊。对。后来呢，他是不是专心唱歌啊？对。周润发是不是啊？对。他有没有唱歌啊？对。后来就专门演戏了。那我说呢，我不知道怎么选呢。那老天爷给你帮你选了。当你犹豫的时候，老天帮你选。只要你努力到了，这次你觉得再来这个追光吧，你最想达到什么样一个结果呢？我就说了，就是在前面的时间，我影视剧的作品远比舞台或者是音乐的作品多，所以我想在后面这段时间呢，可以多一点音乐的，多一点舞台的。来了，这个是追光，这个舞台就给你了。所以我来了，所以我答应了。在内地的很多的小朋友们看到你的戏长大的，这句话不会把你说的很老，但确实不会。对，我们有个 VCR， 我看一下，咱们看看 VCR 啊。这个是孙悟孙悟空。我进去偷东西吃，他也进去偷东西吃。有头发和没头发两个样，但眼睛还是你眼睛，人的眼睛是不会变的。蟑螂怎么与你斗我？我很怕看自己，为什么呢？我从来都不怎么喜欢看自己，不看自己演过的东西，是吧？演完就扔了，就忘记了洗掉。那你个头又不高，又喜欢剃个光头，那在影视圈里怎么能够与众不同出了？是什么原因呢？自己总结没总结？如果我自己总结，是幸运呢，还是有自己的法宝的秘密武器呢？什么原因？不放弃，坚持。因为如果我要放弃，可能早就放弃了，太多次机会、理由、时间点，可以让我该离开了。这里不是轮不到我玩的地方。那但是我一直都因为我很热爱，很热爱演戏，很热爱唱歌，喜欢舞台。喜欢舞台，喜欢镜头，那所以呢就没离开，本来是有机会离开的。什么叫有机会离开呢？是有更好的事情要发生，不跟演艺圈完全没关系。就是有一部戏，有一个制作人，就 TVB 里面的，对呀，就打电话给我，就说魏健，这一次不得了，今年 TVB 的年度大戏。有你，我说是吗？什么戏啊？书剑恩仇录，今年最大的一部戏。对了，几集啊？多少集？40集。那我说，那我有多少集啊？你有40集，好事啊，那还得了？对呀。然后他说：“你赶紧回来，拿剧本吧。”然后我在家里已经在想了。书剑恩仇录40集的戏，40集都有我，那我还不是男一号？对呀，那我就开始已经在那边对着镜子，那种找感觉了，开始。你好，我是红花会总舵主陈家乐，谁知道
回去一拿剧本一看4集，真的是陈家乐后面的书童。所以我40集都有。对，他在哪儿你在哪儿，他在哪儿我在哪儿。对，一直帮陈家乐抱着他那把剑的人啊，来少爷剑。哎呀，这回人也不知道想怎么样，老是跟着我们。小少爷，哎呀，是你才能忍受他们。哎呀，救命啊，小少爷！哇，然后制作人说，3个月之后开机，你好好的去学一下骑马吧。我们已经帮你报了20堂课，骑马，学骑马。因为呢，到时候拍的时候，你有很多送快递的戏。当天你就是快递小哥。对，就帮陈家乐送信啊什么的，你赶紧去学习。快递是由你引起来的。没有。快递是由张卫健给带起来这个行业。那我就去上课了吗？一上马，然后就学5分钟。那个老师就说有天赋 ，OK 吧？要不要跑看？行啊，怕啥的呀？对呀，跑，猛跑，胆儿大。然后大概15分钟、20分钟左右就 OK 了。对 ，OK 了。你现在去拍戏而已，对，你不知道干嘛。对，OK 了。那不如这样吧，我教你一些其他的，好玩一点的吧。对，你下来。对。然后不用踩那个马鞍，直接跳上去。对，直接拉着它一翻一摇，对，人就上去了。对，你试试看。他示范一次，然后我马上就 OK 了。他说哇，你来下来，马鞍拿掉，还是协调，没有马鞍，没有马鞍的，对。然后他说，你敢不敢试试看？没有马鞍的，对呀，试试看哦。对呀。然后马上就 OK 了，然后说哎呦得了，他说早2年你让我碰到你，我马上把你带到去香港赛马会去了，当职业骑手了。对，我说不要，我说现在我随时跟你走啊。现在可以去，但你要是做专业骑手的话，你的个子算高的。然后他说晚了，现在晚了，马晚了，因为你太高大威猛，对，太高了，太重了。我说我听到他说你太高大威猛，我真的觉得这个专业骑手、赛马骑手1.6米几，对，很瘦很小的，不超过100斤的。但是你明白，马跑才快呢。你明白我的心情吗，金姐？你明白我的心情？是，你差一点点。我在戏剧那个领域里面，所有的导演就说没戏了，你不够高大威猛。现在在一个难得啊，我有这个赛马行业，你高大威猛。你说我太过高大威猛，我真的想问天哪，你到底想我怎样啊？对。然后就没有机会去赛马了。好吧，那就继续演《书剑恩仇录》那个书童了。然后就这样子一直演，后来就有机会。那也是个很好的经历，很好。还那句话。他能走到今天就是坚持。我也经常跟很多朋友们分享一句话，我经常在说，我说的坚持是一辈子的事情，放弃就是一句话的事情，是就这么点事情。放弃了什么都不用。对，放弃就是一句话的事情。希望魏健在这个舞台上玩得开心，给我们看到那个舞台人、那个艺人在舞台上发光。找我啥事儿？聊啥 ？OK。你跟张倩我老婆认识很久了，很久啊，小美女啊，甚至于她还没认识我就认识我了，已经认识静姐了。她长得干干净净的，而但你们俩很像哦，是吗？你们俩很像。当时后来跟别人说的，张倩嫁给谁？他说张卫健。我说啊，张卫健去香港那个演员吗？他对呀。然后我第一个反应我说像。他说什么意思？什么叫像啊？我说的，因为张倩的眼睛和你的眼睛很像，你们俩都很像哦。最起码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嘛。走进去了，就想问静姐，你会不会觉得她嫁错人呢？我没有觉得，我经常在别人节目当中我说，当你对一个女孩子就判断她将来什么样的话，你就看她找什么样的男人。所以物以类聚，人以群分。所以我当张倩找给你的时候，我觉得就 OK， 他有自己的判断。但后来从各种各样的渠道听到你们俩的婚姻故事以后，
我觉得他的选择是对的。经历了很多哈，经历很多。我就在想，我说在你和张倩认识的时候，你的事业是如日中天的时候，张倩呢就是一个普通的女艺人。当时你喜欢了她那一点是什么？坦白说，我跟她呢就不是一见钟情。就有一天在片场，因为我们是同一个戏啊，对啊，在一片对。然后呢，我在等打光的时候，他就一边哼着歌，一边经过我。哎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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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灿灿美。我说哎，你很喜欢这首歌吗？然后他说没有啊，我很讨厌这首歌。你知不知道这首歌是谁的？他说不知道。我说这首歌是我的。我说哦，是吗？哦，那我以后不唱了。那就这样，我就觉得哦，这个女孩挺有个性的，挺有个性的。哎，让我小猫爪子挠上了哈。你的歌怎么着了？我不会拍你的马屁的，挠。那么有个性。那时候她才24岁，23、24岁哈，差不多那个时候，所以女孩子还是有个性，能抓住男孩子。因为在这个圈里边，漂亮女孩多了，女孩光漂亮是3天的事儿。我在跟倩倩谈恋爱之后，我有一段日子才跟她说，我爱你。轻易不要说是我爱你这个3个字。是的，对，所以我很隆而重之。对的那天晚上就谈恋爱了，不知道几年之后，就跟她说我爱你，情感到了。然后她也没有太大的反应。然后我说你知不知道我说这3个字是很严重的事？对呀。我要讲我爱你，我要负上很大的责任。对。他说哦，是吗？那时候他在香港是吧？在我们在拍戏，在拍戏的时候是吧？你是在拍戏那时候跟他说的我爱你是吧？那时候已经认识很多年了。对。你比他大多少岁来着？9岁。9岁还好，还好。9岁不算大。OK， 因为我是一个晚熟的男人。在情感方面吗？还是在事业方面？如果是家庭的关系呢，会让我在责任这2个字上面，对我很早熟。10几岁就承担家庭责任哈。对。除了这方面以外，还有就是艺术表演以外的所有事儿，对我都很晚熟。然后特别是在情感方面，那是因为什么怕呢？怕情感受到伤害呢，还是不敢触碰呢？可能因为我看到我爸爸和我妈妈的那个婚姻不是很完美。怎么讲？离婚了对分开了那时候我离婚的家庭很多呀。因为我十几岁嘛然后就就是很记得那天晚上爸爸离开的时候那个情景因为从小他都是船员，1年才回家3个月。那而且那时候他也特别喜欢就是很凶打那样子。他不知道怎么跟孩子交流那所以到他离开的时候呢，我们的情感并没有很深厚，跟爸爸。但是我说他离开的那个晚上，我的印象很深刻，是我妈妈的反应，我印象很深刻。什么反应？痛苦的反应。痛苦、无奈、彷徨、不知所措。他们俩那时候是要选择彻底分开了，离婚了彻底分开了。OK， 彻底分开了。然后就看着他的背影，看背影拿着行李走，也没有回头，我妈妈还在哭，然后我们3个就站在中间，门关了，然后看着妈妈，都不知道怎么办。我从那一刻开始。我就会跟自己说，以后我要么不结婚了，要么就结了婚就不离婚。结了婚我就不会离婚，让那个女人那么痛苦，这样子抱着马桶。我妈妈那时候抱着马桶在哭，不会让我的老婆这样子。所以我一直都没有跟倩倩，就是我们谈恋爱很久啊。我知道谈了很长时间，而且你张卫健结了3次婚和做了3次，所以完都是跟同一个女人，对吧？对。故事挺好的。这个我好搞笑。这个结3次婚呢，是第1次结婚，因为我一直在犹豫，拖拖拉拉犹豫。对。
一直犹豫，是不是要不要娶回家？是不是就是他呢？对，我不确定，我不知道。然后呢，他一直有一个愿望，就是希望30岁之前嫁出去啊。嫁出去。对呀。然后呢，我记得就是我决定要求婚的那天晚上，距离他30岁大概还有2个月左右。OK， 其实你还在记在心里的。应该是了吧？应该是了，不然的话，真的在他超过30岁之后，我才求婚，才结婚，然后呢，他可能会遗憾一辈子。对呀，那时候你们俩都恋爱都9年了吧？一想到这个点，这个对的，砰就起来对的，对了，砰就跪下。这求婚了，这30岁前求婚了然后呢，就在他30岁之前就回到他的老家领证了。对呀，好了，第2次结婚呢，就是告诉大家。公布于众嘛，对，公布于众，请亲朋好友。对，然后那时候呢，他是帮菲律宾当旅游大使。旅游大使，对对对，那个时候。然后呢，就顺便就在菲律宾办婚礼了。对呀，对呀，那个就是第2次了。然后第3次呢，就回到香港呢，再办一次。对。妈妈对这个儿媳妇怎么样？什么感觉？很喜欢，是吧？很喜欢。妈妈以前那几个女方，妈妈也见过吧？应该都见过。那妈妈有说吗？这个是儿媳妇是吧？她不表达的。因为她原来有那么一个痛苦的经历的时候，她在你的婚姻上不做任何表态，是吧？她从来都不会催我们几兄弟结婚。你是在家排行老几？我老大。老大下边呢？2个弟弟。妈妈好辛苦哦。然后对，2个弟弟有一个不在了。然后就那2个弟弟有个弟弟是那个事情是对你伤害也很大，太突然了。很突然。很突然哈。那么年轻嘛。对呀。那然后那发生的时候，我跟芊芊在泰国。然后我的那个应急的那个反应就马上上来了。对。第一个反应就是妈妈怎么办？妈妈什么反应？对。怎么样处理？怎么样面对妈妈？那血压方面，你告诉我，如果超过多少是有问题的？对。等等了哈，做好这些准备。那但是开口是怎么开口呢？怎么说这些？然后我就回到香港，然后就先跟我最小的弟弟商量，谁开口？那肯定是大哥开口，肯定是你开口呀。然后大家商量，长兄为父。对呀，长兄为父啊，对呀。那得要是我开口，好吧，那我开口，因为我半夜才到家，妈妈已经休息了。好，约好早上10点钟，10点钟，确保他那些血压药、什么糖尿药都吃好了。10点钟我准时到。哇，我那个按门铃，那一瞬间哈，我从来没试过那么害怕。好难，对，能想象到，因为你不知道妈妈听到是什么反应。对，芊芊就说，到时候你最好就拉着妈妈到她的床上。在他的房间里面跟他说这件事，他更加有安全感。然后跟他说了，然后我说他现在在一个可能比我们更好的地方，他没有烦恼，没有痛苦，好，也不会生病，他马上明白，以后我们还会再见的。很 smart， 非常好的方式。然后我妈就明白了，她就说 ：“OK， 知道了。”然后大家沉默了一下下，然后她说：“那现在怎么样？”既然她带出下一步该怎么样，就好办了，就好多了。对，然后她很冷静。然后我看做母亲特别奇刻，她都知道。是 The mother know everything， 是这句话，真是这样。一切过去了，安顿好了，几个礼拜之后，这时候需要有人陪着他，那个是他自己的时间。这个就是我想说的了，静姐。我最小的弟弟就
打电话给我，就说我想跟你商量，我觉得不对耶。他那时候还是坚强 holding， 他为什么会那么冷静？对，越冷静越对，一直下来真的那么冷静，也不正常。是不是不正常啊？是不是要看着点？然后反而我很放心，以我对母亲的了解，我觉得没事，没事。他真的是冷静，他真的是能接受，没事，相信我，没事。那就到现在没事哈，没事。很坚强的女性，她很强，很坚强，很坚强。所以这种坚强也从生活历练，从父亲离开你们4个人，把你们3个交给他走，那时候这女人已经很坚强。这是生活给的，是母亲还是很伟大的，母亲还是很伟大的。你考那个学演艺班3次是吧？是因为什么？美国因为什么？他们给你个原因没有？那第3次生无可恋的，因为它是我生理上的问题，我解决不了。说你生理上的问题，所以因为我偷瞄了一眼嘛，他眼睛有一些走在一起的问题。说你这叫我们内地讲叫斗鸡眼。对，把你拒在门外的，说你有生理问题，就是眼睛有点过度聚焦，就是要斗鸡眼。因为紧张啊，就是一直就很紧张啊。考进去的时候还是有紧张的状态，人家说教你一教梅兰框的看了的方法，就锻炼一下眼神，锻炼一下眼神。对，现在你眼睛是成为你一个标签了，已经在你吴镇宇的表演当中，眼睛是很重要的一部分了。也可以这样说吧，因为以前嘛，就习惯西方的文化，就看很多。就 body language， 对 ，OK， 就是很多都是肢体的东西，对，肢体的表现力。有时候又看黑泽明，日本很多的小娟的电影，真的很安静。对，我都发现黑眼珠跟难眼浅视眼珠的人有分别的。是的，他们确实很难用眼神表达很多东西，他们都会。对，你有没有发觉这个很奥妙的？印度人更会用眼神。对，是的，亚洲人2下都不会很多东西。对，这个就是东方的演戏方法的魅力。在一谈到振宇哥的表演的时候，很多人说哇，振宇哥的眼神太有力了，就你的眼神是非常有力量的。我来个小测试啊，听一下啊，咱俩玩一玩。我是导演。我讲3句话，看你能不能用，你不用回答我，你用你的眼神回答我就可以。吴大哥，导演让我通知你，明早上6点钟我们要起来爬山的。第2句，吴大哥，不好意思啊，没有单人间了啊，今天晚上辛苦你和姜潮睡一个房间，你俩要挤一个床了啊，一张床了啊。第3句，振宇大哥，实在不好意思，你被淘汰了。OK， 解脱了，是不是？马上解脱 ，really， 真的那么快？你在意淘汰吗？这2个字。在意的，其实，但是你突然间被淘汰也会有点失落的，会觉得，但是你觉得，因为刚才表情就是为什么就是很当下的感觉当下的感觉，对，这个真人秀，对，我们先排一个舞台的，再正式一个舞台的，那后天就军旅的，爬行，你就想象，好累啊。平时跟朋友聊天，跟圈内人聊天，如果谈到说，哎呀，振宇那个2次金像奖都陪跑，觉得有这个事情还干扰到你吗？谈到这个话题的时候，就谈到你金像奖陪跑2年都没拿到奖项，这个会干扰到你吗？之前其实他不干扰我，我也干扰自己，自己也干扰，对，自己也干扰啊，对，确实有，但是现在。我其实很怕走红地毯，你知道，我那一年除了准备一个
感谢各位，感谢词都是准备好了是吧？还有一个准备，我不得奖的时候，那个演员得奖的时候，因为把那种就是不获奖以后祝贺别人的表情都对，已经不能说，不能这一件。不能啊！对，就表情管理哈，要祝贺别人。Make it, man, oh my brother！ 哇，如果我获奖，我怎么惊讶啊？是我吗？我何德何能？这全是假的哈！不是你一定抱着头，这里面你知道，如果是真实表达，谁获奖了，我就不服他，他怎么能获奖呢？那不行了。我其实想做这个表情，但是。人家不会理解你的幽默。如果我不是影圈的，如果我是影圈，我肯定想，如果哪个演员我不服气的话，好莱坞不是永远就一直。对，我觉得这样才证明你这个奖是有值得期待的。你要飞梦的是你升飞梦，你都48岁了吧？怎么这么晚呢？这样说吧，因为我太太也是个小妹妹，的性格。对，她说我们要二人世界好好的，跟着我也以为是点餐嘛，原来生一个孩子那个姻缘是那么难的，这是生命自然的一种碰撞。对，你也计算不了，因为算不了的，算不了的。当你二人世界已经享受够的时候呢，就证明你们不是每天都能那么有激情。对，是的。所以我告诉很多要孩子的，你就别计划了，没得计划的。这个是你越计划了，你就越。而且我相信，在对于生命来讲，就是计划性产物和激情下的产物是两回事儿。对。现在这个太太是你主动追的，还是他追你的？可是我追他的这个对，因为以前我们都要去蹦迪要玩嘛，对，就是大家聊了啊，明天看个戏，这很容易认识的，对，很。比如交往比较长时间，那个也是拍戏，大家就认识了。我大胆的问一句，在跟这个太太结婚之前，很认真的谈过几次女朋友？就很认真、很投入情感的啊。一个吧。那这一个是很长时间吗？对，8年。飞宇哥在跟女孩子拍拖的时候，你认为你自己是主动型呢，还是被动型？因为你太帅，都是女孩子追你呢，而且你主动追过女孩子吗？我以前就会是第一个女孩子都要主动去追的，你会吗？读书的时候都要呀。就快，就是就是聊天就有电话就打电话，对，明天出来吧，好，或者是我们因为校服都是同样的嘛，我们把校章就拿走，就去别的学校上课。哦，真的啊？看见哪个好看的哈？对，就那种。对，18、19岁的时候喜欢什么样的女孩子？18岁，我喜欢高的，喜欢个子高的。对，我不知道有一段时间迷恋，那个小时候迷恋那是很高的女孩子，画面感你就足了嘛。我也那么高，就那签那个，人家个回头率很啊。谈过高个子女孩子吗？谈过。第一个有1.7米几。对，那读书的时候，在一个地铁，我记得我曾经。为了认识那个女的，我就每一天同样的时间就去找她，就等她，就找机会。对，结果她说，因为她是25岁还是19岁，她说是谁叫你来的？就后来一顿饭之后，因为都没有态度，但是因为她高，就还记得很高挑的，对，主动去，对，就穿那个裙子的，画面征服了你。对。你觉得女人对你来说最重要的品质是什么？我是性格、心底善良，对性格很重要的一。等 Femen 长大了，现在12岁是吧？儿子现在12岁是吧？等他长大了，你会把你的经验跟他分享吗？他如果18岁的时候，哎呦，老爸给我介绍点经验吧，我怎么应该谈恋爱，怎么应该跟女孩子交往，你会跟他分享吗？
你的经验？应该不会了。为什么？你不教他谁教他呀？我经验那么少。你经验没有？其实我觉得，其实早点谈恋爱，早点失败。对，早点拿到点经验。因为你如果到20、30岁才有被抛弃，或者是想抛弃人的时候，你就很难做出很好的决定。对，当你不是抛弃啊，分手吧。分手的时候，分手吧。这个时候他不爱我了，你伤心1个礼拜，跟你就去打个球。有男生20岁的时候，那就25岁，因为在感情路上的人肯定会受过伤害的。如果没受过伤害呢，最终那一刀会割得很深的。这句话说的对的。习惯爱随便吧。对。年轻时候刮个口，觉得一会儿就好了。对，一瓶啤酒就搞定了。年大了愈合慢了，你天天要看1个星期呢。10秒钟，你快速回答我的问题啊！姜潮、倪坤、陈楚生、秦奋4个人当中啊，谁最难管？勤奋，为什么？他有一个小插曲，就是我们拍攀岩，对，攀岩嘛。他说哥，你想我拍哪一个灯？我就说，不是应该拍最高那个最好吗？对呀。他不是，有人爬不到那个高度的。这个人家他还第一展的还没拍，我说你，你说你跟着，别人都爬上去，他还在讲话呢。他们4个里面，你最喜欢的是谁？我喜欢姜潮吧。姜潮觉得好玩，其实都喜欢。楚生的音乐的能力超强，是。姜潮就是我们这对的镜头会多啊，因为老是一些有的没的就乱讲一讲，综艺感比较强。那倪坤其实挺可爱的，挺可爱的。倪坤是那就对，有的偶像的。好，对。那勤奋就是讲韩语的，讲韩语跟着翻译多一点。对，可以翻译多一点的。你觉得追光这个光？对你来讲是什么？是其实一个演员真的要懂很多的，所以你说那个光，其实我回答过这个问题，就是你的穿透力的问题。就是你做艺人，你在舞台，就代表你的光那个十几洗光，你是超能力，你光能穿到多远，所以代表你拥有多少的一些里面的东西。我们第一次在录影的时候，每个哥哥走进来的时候，每个人可以把自己可能在事业或生活当中很有记忆的东西放在那个框子里边，唯独振宇哥哥什么也没有放。我看你那什么，厉害吧？哇，行不行？就是这个呀。吴镇宇就是吴镇宇啊，这个真是太狠了。但那个高光时刻，你知道很多演员都觉得奖项是可以证明自己的实力的。我曾经跟一个2届影后说过，说就你别再说，这上面写着是1997年，金像奖影后，过了这年就18年了，我小姐。你就过去了，对，就过去了，对呀，就瞬间的事情。当然开心1年，我这年应该开心的。对，那18年你就把它，又不是你了，是吧？儿子在那个 Famon 在那个社交媒体上剪接了你好多东西，在很愉快的、很幸福在黑 Daddy 的时候，你看过吗？他黑你的那个，你看过吗？有啊，所以我现在跟他视频电话很危险的，真的呀，他老是会截图。我看看 Famon 怎么黑你的，黑我，结果这是你是吧？图片上是你吧？对。今天又坐车我回家时，发现了我爸输了我的车，偷了我的车，偷我牛奶，还偷我火腿，现在还偷我车，我服了，真服了你了，表情，好可爱啊！你看偷拍一个老人与狗，很好啊，确实是啊，对，很好啊，一个老人在与狗在睡觉呀，他有画面感的。下一个是不是我再看一看，他的身材73比。完了，我73，30腿，脚短。这个是他啊，他说他自己是吧？我胖，我帮他拍的。好 Q 哦，长得好可爱哦。他长得是不是像太太？像夫人吧？对。这个是他是吗？这是他，一个胖妞。Famon 见到你又唱又跳，又在怼你了，开始怼你了。肯定要，那性格是被我磨出来，因为
因为现在小孩子嘛，对，在学校里面，如果你忍受不了一些冷暴力的语言对待，尤其是你曾经出境过，对，那样的像的，所以我一直都训练他，他已经百毒不侵了，因为他老爸的嘴那么毒那么酸，他都能扛过来。小的时候淘气的时候，你打过他吗？动手没有？好像没打过，一下都没打过，但是吓唬他就会杀。他知道他是一个好笑的一个人。我告诉你一件事，我拍《带上海》嘛，对，好，就是他出生就看我第一部电影，他也不知道我是干嘛的，可能他很开心拍海报啊，老爸进去之后，突然间 ，he is not the hero。所以他的潜台是我爸爸不是主角，我爸爸不是英雄。那我就跟他说，没办法呀，爸爸一定要做 bad guy 才能买玩具给你。如果你不买玩具，我就可以不演 bad guy。一天后 ，you do your bad guy, I need my toy。啊，孩子很现实的。对，就跟我儿子说，我说儿子，妈妈要去跳舞了，妈妈跳舞了才能挣钱，才能给你买玩具。完有一天他说我要买这个玩具，我说对不起，因为他很小，他要买个大玩具。我说妈妈没这个钱，我只能给你买小玩具。我儿子看着我，才3岁吧，看着我，快去跳舞去。对 ，Go to dance。他将来长大了以后，他突然觉得也挺喜欢这个表演呢。你会鼓励他当演员吗？我不鼓励当演员。因为他好像不太适合，人生太快乐了。你认为当演员是不是不快乐才当演员吗？你一定要有足够的不快乐，才能成为一个好的演员。是吧 ？OK， 太快乐的装出来了。如果你没有足够的生活的历练和积累的话，你迸发不出来表演。对，就很浅。对。振宇哥，你觉得你的童年苦吗？本来真的不觉得苦的。因为我爸爸是一个点心师傅，我妈妈是个渔民，我有海鲜，又有蛋糕、肉都有。对呀，有什么苦？只不过我妈要锁住我，在家锁住电视机，但是就给我养成读书的、看书的习惯，图书馆。我真的不觉得苦，只不过我们是穷，真不觉得苦。小孩我觉得对钱没有概念是对的，对，不要有钱有概念，就是这个意思。小孩子只要快乐就好。对，但是到娱乐圈就不快乐，比我帅的多了，真的比我聪明的人多了，真的都是精，都是人精，对，都是人精的，都是精，就笨一点都被埋葬。那你靠这么多年，你靠的什么，一直坚持到现在在演艺圈里面？我以前有女朋友，她就说：“吴镇宇，明天记者会了，想想怎么回答记者好吗？”我说：“为什么？我最讨厌记者会。”这样就说，但是这也是你工作的一部分，要做好它。对呀。来了，您坐，别动，我自己来。你一坐一站起来就不对了。对了，好。对了，来，谢姐，妹，哎呦，你可别叫我姐，我得管你叫哥。因为你是就那个姐的性格出来吧。咱俩性格好像的，其实很像。咱俩哪块像？哪个方面比较像？我们看不惯笨的人啊。就很生气，又慢又想不通事的人。对，就看人做事不麻利的话，会很着急的，对吧？对，因为我们可能眼睛当中看到应该这么做，很简单。我们反而会忍受一些快淡，但是做事华丽。啊，对，是吧？所以我都不敢讲出来。对，在来到追光吧这档节目之前，知道我吗？了解吗？
我有看啊，卖的东西差点也想买一包来吃。但你怕吗？我说我要跟你交流，你觉得就爽痛快的。好，怎么想来参加这个追光吧这档节目了呢？就是因为他可以又唱又跳，又唱又跳跟你没什么太大的关系，所以就要来，因为永远都要挖一个坑给自己。对，这个好，永远给自己先挖个坑，没有存在感，因为搞点事自己不熟的东西。那天第一天出舞台的时候，你唱那个蔡琴的歌，你后来笑了一下，那一笑什么意思？不是因为最后唱完这首歌了吗？对呀，完你那个笑特有寓意。这是装什么了？就是一直在装的，就白马王子出来的时候就绷得很紧，觉得哎呦，就是装就唱完了，就是太好笑了，因为太荒谬，因为把自己安置在这么荒谬的一个环境，那就当一个对泼妇型，对，不会很荒谬的回想，太好笑了。但有的时候舞台表现就是很荒谬的，人就要看这个呀。我见过。张国荣拍戏，在走路的时候还是一穿完戏服就对，是，就是，所以我知道在舞台上就要张国荣，对，舞台上要是那个张国荣，就是要张国荣。但是那天做完张国荣，我说够了吧，唱完这首歌，对，我已经我的任务，我张国荣的任务就可以完成了。舞台上的形象人物已经完成了。对。这么多人就说朋友也好啊，同事也好啊，太太也好啊，儿子也好啊，就这些离你最近的人当中，你认为谁是最了解吴镇宇的，还是谁都不了解？谁最懂你的？最懂你的人是谁？就好像还没有。对。只不过我儿子会跟太太会见到，有些时候，我儿子有时候就看着，说我不知道他老是盯着你为什么一个人在笑什么，但有时候就。这就突然间就上楼说爸爸心情不好了，就也被了解也无所谓，自己也不太了解。但如果是你觉得没有别人了解你的话，你觉得你属于一种孤独型的吗？内心对呀，我享受这个孤独，享受这个孤独。对呀，我和一个人，我儿子都说你一个人笑什么？我说为什么告诉你？再来握握手。这也握握手，我也特别享受孤独这个人，对，就特别孤独，不是孤单，不是孤单 ，alone not lonely，对 ，alone not lonely，对，这个是很重要的。有些回头再讲，好了，一个人了，就是一个人了，可以就太。平时不了解你的人见到振宇会害怕吗？会的。不了解我的人都怕我，我习惯要保持距离。对，有些时候是，就故意就放出这个能量来拒绝，就要放出一个信号，不要离我太近，我不感兴趣。对。原因就是到了这个年龄，我就以前也这样的，年轻，我现在就主动一点。反过来了是吧？对，年轻的时候要端着点自己，别跟我聊聊，我很酷的。对，在片场看书。一直看，原来是在一个半社恐状态。对，如果没有当演员，我就是 IT 男。振宇大哥想不想过退休吗？告别江湖，退了，想过吗？老到不能动才退休啊！没有见过男演员退休的吧？要不就是没人请他，没人请他了。对，就这个很。因为我们没戏拍就是退休啊，你好听就再退休啊，经常退休，被人退嘛。我没见过有人问我这个问题，我说，有些人的皮不皱成这样，那演出那个人蛮尴尬的嘛。对，那个老人有老人的一个那个留下的作品。是，我是第一次跟振宇哥聊天，而且跟大家一样，我也是通过振宇哥的作品跟振宇哥认识了，但很感谢这个舞台能让我这么近距离的跟吴镇宇大哥聊天，探讨了很多。
其实每个人成功路是不一样的，就像坐公交车一样的，有的人是等的，有的人是上了车了，那个车开得会很慢。但无论怎么样，其实是成功也好啊，是别人在眼中的定义。所以说，其实每个人那个光束的高度和远度和厚度都不一样。希望我们在这个节目当中看到我们不一样的一个振宇哥。谢谢，谢谢，谢谢 ，Thank you，Thank you。